今天又下雨啦，而且下的挺大的，现在还在稀里哗啦的下。小鸭子赖在水池边这里不肯走，然后2只鸡妈妈就站在这里。还好我头顶这里拉了一块挡雨的布，虽然淋湿了，但是至少还能挡一挡雨水。这些小鸭子好调皮啊，还在那里玩水。猪叫鸡和小黑鸡好无奈啊！看这小鸭子还要下去游泳。这么大的雨，小鸭鸭，哇！猪叫鸡还欺负小黑鸡，你看它，喂，哇！小黑鸡刚刚掉到水里去了，这只猪叫鸡湿漉漉的了。鸡鸡，哇！这回小黑鸡身上全湿了，怎么办？这场雨不知道下到什么时候呢。这只猪叫鸡太坏了，黑鸭被他们吓得躲在角落里面都不敢出来。现在每天都要我把粮食放到它跟前，它才能吃饭，不然平时都不敢出来的。这2只鸡在这里，它也很慌的。看黑鸭，看起来很淡定，实际上内心很慌。鸡鸡，再去看看带小鸡的鸡妈妈吧。它是躲在这一颗三角梅这里，躲在树头这里。旁边给它放了一个筐，它不进去，它非要蹲在这里。不过还好，上面有几片菜叶、南瓜叶，可以挡一下雨。它看起来反而没有刚才那2只鸡妈妈那么狼狈。小鸡仔看到我来，以为有吃的，跑出来了，个个都出来。还没停雨，继续躲一躲吧，你们不要过来，不要出来，我走了，我走了的。对，回去。再来看看小溪里面的小鸭子，鸭妈妈带着它们又到邻居家的领地了。这里是下游，这里有一个围栏，围栏里面才是我们家自己的领地。果然雨天就是小鸭子最开心的时候，它们可以混水摸鱼。这2对大鹅夫妇又在这里吵架了。靠近我这边的大鹅是小灰和他对象，上边的是中游的，天天隔着围栏在这里吵架。小母鹅，没有吃的，这么久还不恢复下蛋。人家说狮头鹅的产蛋季节是9月份到来年的4月份，算日子，它们也该是时候恢复下蛋了，下个月吧。这里面有一只母鸭子抱窝了，是这2天才把羽绒的，今天就被淋湿了，透心凉，心飞扬。丫丫没有给它种蛋，不打算让它孵了，过2天就把它关起来，关到笼子里面，让它醒过来。最近小鸭子太多了，再继续去寻一下我的江山。这是黑鸭的好兄弟黑贝，从小一块长大的，后来相爱相杀，一见面就掐架，所以我就把它放到中游这里来了，让它管理多余的那些公鸭子。它最近好像也是在换羽，看它的翅膀，那些大的飞羽都已经乱七八糟断掉了。哇，终
游的这一对大鹅夫妇，嗓门特别大，大鹅又在吵架了。黑贝，黑贝炸毛了。黑贝，这个轮胎里面有一只小母鸭，好像是想要孵蛋了。看它这个毛色就知道它是黑贝的种，因为我们家一开始只有黑贝这一只黑白花的番鸭，所以后面如果孵出来是这种黑白花的那些小鸭的话，全都是黑贝的崽崽。小母鸭，哦，在干嘛呢？看这个轮胎里面也有羽绒，虽然都已经湿掉了。它估计是来这里做窝，又想孵蛋了。你也想孵蛋啊，小母鸭？啊？伸个手过去，摸一下。啊，看来它孵蛋的意愿是很强了，摸它都不走。这边是上游的鸭子，一般都是一些未成年小鸭，还有一些被公鸭子欺负的太厉害的那一些瘸腿的母鸭子都放到这里来。之前4点钟准时吃饭的那一批小鸭子长这么大了，看这些脸还没有变红的，就是那一批鸭子。像这种脖子都秃了，然后走路一瘸一瘸的，是被欺负的太厉害的老母鸭。留了一只大公鸭子在这里，脸特别红的那一只。旁边的这一只是未成年小公鸭，体型也是挺大的，脸还没有变红。这只大公鸭又带着对象越狱出逃，天天在这里浪荡。这只小母鸭会飞的哦，我赶一下它，起飞。刚下过雨，然后翅膀有点湿，飞不高，让它飞到小溪里面，起飞，飞，飞回去找它对象。前面这3只鸭子也是一个越狱小分队，老是跑出来玩。它们3个是一起长大的，所以经常就是组队出来外面，跑得贼快。我们上山看一下鸡，我很喜欢这一片树荫，它是由一棵很老很老的藤爬成这样的。上来看一下，这棵藤估计有个10几年的树龄了吧，因为这片山已经是荒废了将近20年，我们前几年才开荒，然后用来养鸡的。看它的藤，比我的手臂还粗，真的比我的小手臂粗。山上的鸡倒是没有淋湿，身上都是干爽的。前面那只黑色的是秃头小黑鸡，因为它有2个绿镯子，所以我认得它。旁边这只是阉了的大公鸡，死太监。这只小母鸡好白呀，白富美。竹林里面现在空荡荡的，平时天气好的时候，它们都是躺在竹林里面挖坑的。现在下雨都躲回鸡棚里面去了。刚好来看一下土坑这里孵蛋的这2只母鸡。花背母鸡还是在这个坑里面，但是这只小黄鸡怎么到旁边来了？前面还有2个坑啊！鸡鸡，你这么执着的，你一定要盯住这个坑吗？你看，这里有2个坑，这么好，对。之前还有一只小黑鸡在这里孵蛋的，当时是和这一只花背母鸡共用一个坑。小黑鸡被我带到花园里面去喜当妈了，怎么这只小黄鸡就不能和旁边的花背母鸡共享一个坑呢？我试一下吧，
试一下把这只小黄鸡放过来。哦，可能要把花贝母鸡先挖出来。OK， 鸡鸡你先下去。对，小黄鸡比较弱势一点，要让它先进窝。可以啦，一人一半。啊，对，你们俩毛色都是一样的，一起孵嘛。啊，啄我一口！不要打架啊！它们毛色是一样的，双头鸡怪。最后来看看带了3只小鸡仔回家的这一只鸡妈妈。3只小鸡活蹦乱跳，哎，不对劲，后面这只小黄鸡脚好像有点毛病，都红了，肿了，是不是被其他的鸡给啄的呀？鸡妈妈也淋得有一点湿，但是小鸡仔没有湿。顺便把鸡蛋捡走吧，一会儿再上来喂它们。这里是下蛋筐，有2个新鲜的，旧的这一个是引窝蛋，给它们搭了一个筐在这里，还挺乖的，都会进去下蛋。现在要下山了，准备要到喂鸡时间，回去准备喂鸡了。